收看西洋 V 热门，我是红丝，没错，今天呢好多好听的西洋歌曲又要带给大家，又可以来学学英文单字了。然后边听歌曲的时候，你也可以学学英文单字。所以呢，接下来介绍两首好听的歌呢，就是南海特区的 Get It All Away， 还有史都华麦克的 I Love You。没错，两首歌都非常的好听哦。而且南海特区啊，他们真的是超经典的英伦男子团体，因为你知道他们，我觉得过程还蛮就是曲折的，因为他们其实在2000年的时候就宣布解散，我觉得势必当时一定伤了非常多少女的心，你知道，心碎想说解散，那我的偶像梦怎么办？然后你知道，但是呢，经过了大概7-8年，在2007年他们又重组，没错，就是在大家睽违了好几年之后，他们终于重组，你知道，复合之后呢，又在2008年就在前2年的时候开来台湾开演唱会，当时仅仅3个小时已经就卖光他们的票，你就知道他们其实人气依旧是非常的旺，而且啊，虽然每个人就是你知道。当时是男孩特区，男孩的脸庞。虽然现在有些人知道当爸爸，但是我跟你讲，还是有一股那个成熟男人的气息，还是非常的喜欢他们哦。然后还有另外一首史都华麦克的 I Love You 啊，其实我相信耳尖的大家，你知道一听到就想说，哎，似曾相识的声音，没错。然后他的曲子就是我们陶喆他的《爱很简单》，然后他就是有另外把他，因为他也是一个创作才子，史都华麦克也是创作才子，所以他就把这首歌啊，虽然是用同样的曲子，但是他就是重新有把它编的一些文字，哎，文字啊，就是一些那叫什么，就歌词进去，然后就是有另外一种诠释的风格。那有人说是不是翻唱？其实也不太算翻唱，因为其实陶喆他原本的那个也有英文版本，然后在里面，所以呢。就是在很久很久之前也有英文版本，那史都华麦克这版本也是非常的好听，因为你知道在光听那个歌曲的时候，因为你知道曲很熟悉之后，你就可以开始慢慢钻研它的歌词，你就可以学更多英文单字哦。所以那我们来听听看南海特区的 Get It All Away， 还有史都华麦克的 I Love You。V 热门，没错，又是我红丝啊，大家都看到我人了。接下来呢，我要介绍两首非常好听的歌哦，就是黑暗曙光的 Lay Down， 还有东京饭店酷儿的 What Behind My Wall。 没错，两首歌非常的好听，而且知道黑暗曙光啊这个团体，其实大家只要知道联合公园的人，我想应该也不陌生于这个团体，因为其实它是联合公园的查斯特，就是另外组织的另外一个团体，然后是3个人的男生团体，没错。然后啊，其实因为他当初会组织的团体啊，就是觉得说，他在那个录，就是跟联合公园一起录那个专辑的时候，他脑中你知道闪过一些旋律跟一些想要创作的东西，但发现觉得好像这些东西不是联合公园里面会出现的，所以他决定另组一个团体，然后让大家有耳目一新的感觉。然后他就有说啊，就是。他的这团体要让所有的歌迷觉得听到的时候不会觉得哎是联合公园，不是，他绝对不会让你有这种感觉。然后我发现就是因为我听歌的时候啊，因为你知道就是我们既定像联合公园就是很那种 rock 很疯狂那种，但是他在这个团体里面的歌声却是非常细的，就是我觉得相信歌迷一定非常期待这首歌曲哦。而东京饭店酷儿的这首歌呢也非常的好听，而且你知道他们就是爆红的速度，他们一出道就立刻爆红，而且他们被那个媒体啊称为他们是流行传染病，你知道多可怕？因为你知道，就是蔓延速度非常之快，然后大家都非常喜欢他们。而且我最近就是有搞懂那个美国告示牌的道理，因为只要进100名就非常厉害，他们是39，超厉害的。所以让我们听听看《黑暗曙光》的《Lay Down》，还有东京饭店酷儿的《What Behind My Wall》。我是红丝，没错，有重大消息要跟大家宣布，就是我们的 Circus 的校园事件课要改到礼拜6跟礼拜天的晚上10点啊，就是播出给大家，大家敬请期待。然后还有另外我们的音乐标榜呢，就是礼拜6的下午5点到7点，有我们龙家姐姐跟大嘴巴一起全新组合的一个主持风格，要让大家耳目一新哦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敬请期待。那如果你有任何问题或是想要听的歌曲呢，就上我们的 www.startv.com.tw 后 5.com.tw， 拜拜。